乡里乡亲，真实乡亲，欢迎收看本期的乡里乡亲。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的是来自辽源市东辽县全泰镇的徐关路徐大爷，今年呢71岁。徐大爷今天来乡亲是为了完成一个人的心愿，大爷说了，只有自己幸福他才能安心。那话又说回来了，他是谁呢？是姑娘儿子还是亲戚朋友？告诉大家伙，都不是。这个他呢是徐大爷的前妻，是大爷青梅竹马相伴了51年的老伴儿。咋回事呢？徐大爷呢和老伴儿曾经是村里有名的模范夫妻，两个人一直是相伴相爱，非常的幸福。但是老伴儿啊在65岁的时候双目失明，瘫痪在床，徐大爷呢一直无微不至的照顾了8年，不离不弃。但在去年12月，老伴儿还是因病永远离开了他。临走前，老伴儿嘱咐徐大爷一定要再找一个对他好能真心对他的伴儿，只有大爷幸福了他才能安心。所以为了完成前妻的遗愿，大爷就来了。叔叔在吗？叔叔 啊， 啊，哎，叔叔您好。辛苦了。不辛苦，您这还挺不好找啊。哥不好找啊。是在那边绕了一段。嗯，多跑不少道、啊、这干净人家。嗯，叔叔，这个是不是你家特别干净才发的这个啊？卫生还行吧。这每一家都是不一样的，是不是？对对对，不一样。然后给您家是干净人家。嗯，对。那得看看多干净啊。好，走吧。走。乡亲主角徐关路，71岁，身高1.70米，辽源市东辽县全泰镇人，农民，丧偶，在村上从事会计工作10年，有社保工资1400元。徐大爷在村里当过10多年的会计，工作上能写会算，家里也打理得干净利索，井井有条。但是最让大家佩服的还是他和他之前的老伴儿在村里是一对模范夫妻。不过老伴儿的身体一直不好，徐关路的大半辈子都是在照顾老伴儿的过程中度过的。年轻前吧，那个没有别这个颗粒化肥，都使这个氨水这种，就没寻思说啥呢，搁坑里待着，这个氨水这味儿太浓了，没有流动空气，就这样说的就中毒了，有一只眼睛看不着了，一只眼睛它一直持续到06年呗，就65了呗。先头吧，它是那个05年得的脑血栓，06年吧，它眼睛就那个瞳孔缩小，就那个。也随之加重了，13年犯完之后就卧床了，卧床了完了那个就说是个炕啊，那个眼睛也看不着，那个大老身子也不好使了，突发的这几次之后的眼睛就彻底看不着了，双目失明。对，那两只眼睛都看不见，您是怎么照顾的呀？啊，就得那个吃饭喂饭，那个给洗头洗衣服，就全得照顾，全责护理。说长头发、啊、那个心也开始也编辫儿，后期编辫儿啊，后期也是也梳几梳一个甲，哦，嗯，梳不梳说那个马尾辫儿，哦，您那会儿还给他梳头发编辫儿、嗯，哎呦，那照顾的真细致。完了之后了，他顶着搁这炕上顶着躺着8年时间。这8年时间，反正给他总洗澡，那个反正衣裳也总换。13年开始不能动了，嗯，完了就这一个轮椅，推着他上人多地方去卖单儿、嗯。他虽然说看不着，但能听着说话呀，那也能开点心呢、嗯，比在屋里憋屈强啊。是不是想尽了一切办法？就是在屋家里头吧，这么大岁数，咱这说活70岁，嗯。他自个儿家里头兄弟姐妹也承认说这个照顾而已，夫妻一回，那你就不能考虑累不累，这不是感情债吗？您照顾的可真好。是那么着啊，俺俩吧是那个自由恋爱。哎呀，是这么回事儿啊、俺俩定算在小学吧，不同班，是一个年级的。嗯，青梅竹马呀。你自由恋爱这种
和那个别人介绍这种还不一样。嗯，所以说是感觉深，就是在一起生活五十一年，嗯，没打过仗，没红过脸，嗯，感情真好。可以说吧，搁这一小段来说，也算模范夫妻。哎呀，这么多年有没有觉得特别累呀？那都没考虑累不累，也都没想那事，没想这些，只想着尽责任。就这样，徐冠禄一直无微不至地照顾妻子八年，可就在2020年的12月，妻子还是永远地离开了他。在妻子去世之前，最大的牵挂就是徐冠禄。他吧哈，跟我说，他说是你吧，等我走了，你就找一个，就这么回事，省得你孤单。那他还这么说的，那您当时是怎么说的呀？啊，我说那事儿你不用你考虑，我说以后的事儿，我说我自个儿。现在说感觉都快，我感觉您都快哭了。就是现在走也没几个月是吧？半年。半年了。嗯。现在6月份，就不到7个月。是因为之前老伴儿的这个遗愿吗？说让您再找一个，您才找的吗？对，我就寻思那个他这么说了，要是能找着合适的，就找一个作伴。想找啥样的呢？我想找一个性格好的，嗯嗯，彼此能那个相互关心的这种就行。就是之前咱们反复沟通过一个问题，好像您很在意劳保的问题。劳保这块吧，用啥我说在意劳保这块呢？就是我这个去世的老伴儿吧哈，有他在这比着。嗯，咱就说他这个有这岁数大这人吧哈，有病是难免的。你要是他是没有社保，单纯就我这社保，生活可以，你治病这块解决不了。嗯，你到时候人有病了，你给人家看不了，你不上负不了谁吗？到时候有病了。那你就跟那个各自飞，谁不管谁，那你不是失去人性了？嗯，也有啥意义了？嗯，所以说这是一种责任感，咱得这么说。正是因为徐冠禄的妻子在世时一直身体不好，这也让他对健康特别的注重。那时候为了更好的照顾妻子，他自己逐渐开始学着养生，所以再找老伴儿，他特别想找一个身体好并且也注重养生的。阿姨。哎，阿姨好。你好。哎呀，这大红衣服这么靓丽呢。你也漂亮。好美，阿姨。嗯，今天那个没去打太极啊？我今早没去，我心忙活的没去。哦，相亲对象张玉霞，69岁，身高1.65米，长春市人，离异，在长春市有78平米住房，在海南有49平米住房，有社保工资1600元。哎，请走，怎么走？您先走，您先走。哎呀。哎，这屋是卧室，这个就是厅啊。哎，这是书房。哎，这屋可真好，挺亮堂感觉。反正我一个人简单。嗯，这是什么呀？石头的。这个是那什么石的？哎，储水吧，它净化一水，晚到时候早上喝特别好，对身体特好。但这个是沐浴石的，这是卖饭石的。哦，这个买床垫子赠送的，床垫子，我那床垫老哎，您还挺注重养生的呢。我特别注重养生，这个是那个灵芝孢子粉。哎呦，我看看，这都是好多养生类的食品。这是什么呀？西洋参。哦，这有什么作用呢？这个就是对身体血管啥的特别好。哦，哎，您平时还挺注重养生和饮食方面。必须的，岁数大了。哎呀，真好。岁数大必须得养生啊。看到我女儿特孝顺。这小扇儿，哎，这个挺有特点的哈，跟您这衣服挺配的。挺配的，走模特。啊，您平时是做什么？我就是瞎玩儿，有时候那个小区里头活动啥的，哎，拿着玩一玩。还参加这个？哎，那你阿姨您走一下，我看看呗。我别丢人。我看一下，看一下，我看您平时是。
站在清静的牧场，看到铁路修到我家乡，一条条巨龙排山越岭，为庄稼的儿女带来吉祥。好了，太棒了。不愿意唱了，这是专业水平啊，感觉啥水平啊。张玉霞能歌善舞，喜欢养生，生活过得丰富多彩，可却不曾想她经历过痛苦的婚姻和家庭生活。年轻时遭遇丧子之痛，之后丈夫又背叛了她，万般无奈之下她选择了离婚。如今年纪大了，张玉霞也还想再找一个老伴儿陪伴自己，同时来弥补自己以前在感情上的缺失。我一瞅那个栏目哈，成天上，我说看有没有好的，我也找一个对我的那方面那个生活方面能帮助我一些，在心灵上也能体贴一些，是不是？哎，两人也能过到一起，老年是不是也有个伴儿，有个寄托？你没说吗？天堂的儿女不如半路夫妻。哎，说你这倒下的时候，你有病的时候，给你端碗水，给你找片药，这也是那啥。你说你孩子能成天过来呀，能成天围着你转，人家有家庭呢，是不是？人家还有老婆孩子呢。嗯，那你想找个什么样的阿姨？哎呀，我谁哪人都想找个条件好的，身体就必须得健康。也不健康的都等于零，呵呵，真是。最注重的是啥呀？对我体贴，对我好，哎，两人必须你对我好，我对你好，互相互敬互爱那种吗？有感情的那种。有感情那种是。就是也想弥补一下之前那段不完整的婚姻。对对。那我给您介绍这个是一位农村的大爷，那您怎么同意说农村的您也可以接受呢？你不说他是一个大队的会计啊，我听你说他对他前妻非常好，这个人还觉得有人性化，还对老婆非常好，伺候那么多年，是不是？觉得这方面还行。主要是这点比较打动你，吸引你。对对，然后想去看一下。哎，是。就即便是他在农村，然后也想去看一下。对。那这样的阿姨，那咱收拾一下，一会儿去看看。走吧。那行。现在是啥心情，阿姨？很开心，信心满满的，是是 是、我老家就是农村的嘛，原先能住惯那个农村啊，看看吧，我不知道他那农村啥样。到了，阿姨。好，这就是叔叔家。看叔叔吗？阿姨，你看门口还有干净人家呢。叔叔是很干净，叔叔哎这儿呢，快来我介绍一下。辛苦了啊！你好，辛苦了。我介绍一下，这个是徐关禄叔叔，这是张玉霞阿姨。走吧，进院。啊，进院。这小院咋样？小院还行，就路没整好。这就是盖房那年吧，急忙整的。一般不咋太可心，不过这么年这么大岁数吧，那形象呢都无所谓了，就是太瘦了，小嘎巴。太瘦了，有点瘦。太瘦了，瘦也是好处，老有钱难买老来瘦，只要没病就好。是干净利索的，就是说院子啥整的还都挺好的，印象挺好，个也挺高，这人长得也行，虽然就是脸上有老年斑之类的，黑色素沉着，那也像咱这个岁数不像年轻人找对象，不要求颜值啊，还知道黑色素沉着。那你是路上，咱们要是啥也不知道的话，那个养生这块不白学了吗？那总体来讲是有眼缘吗？有眼缘。面不面呢？面。阿姨，看这。这个买这个品种还是说是日本的呢？直接就进园子了，叔叔你带阿姨看看。阿姨也爱养这些，那个种点植物啥的。黄豆。
哎呀，阿姨，你还认识呢？认识，我农村的过去。啊。我这个农村三十多年，小学就农村。啊，动静很好，真是长得也好，是吧？上化肥吗，爷？不的，这整个这园子全上农大肥啊，那真挺好。就是什么黄瓜就是说是那个接那么多黄瓜，蒲公英吧，然后我那那个墙台里吧，整的蒲公英吧，那个英吧，到时候吧可以腌咸菜，嗯嗯，人可以做啥？嗯嗯。哎，叔叔注重养生，阿姨也注重养生，平时就研究这些了。西头那嘎达吧，我那嘎达有枸杞树。啊。有枸杞树呢，嗯，我还栽，今天又栽几个沙棘树。哎，今天是不是树子不好？嗯，显然挺好，树那挺好。这徐大爷的小园子，张阿姨很是喜欢的，不仅样数全、品种多，而且这注重养生的观点，张阿姨非常赞同。但是张阿姨大老远的从市里来到农村，喜欢这一园子的菜是一方面，最主要的还是看上了咱徐大爷的人品和他对前妻的情谊。坐吧，阿姨。哎，一个人说实话，他整的这么干净就不错了，是吧？嗯，真是。叔叔，你今天是特意给阿姨准备的吗？嗯、给大伙准备的。水果。哎，挺好啊，这西瓜。他八几年走的？他又头八年啊？头年走。去年才走啊？嗯，头年走。其实说是对眼睛有好处，这药就研究给他整，维持到那么些年。挺不容易，就这么回事儿。哎，现在叔叔还那啥呢，就用本记了很多养生的东西。你看，都在这儿，就记几本了，叔叔。记三本。你给阿姨看看。记三本。北京市养生堂播这个，还有中医。天天听。中医是。中医药方。看也看不准，这眼神都不行了，花了。嗯，写字写的挺好，真是快一点。反正我跟他做饭吃吧，反正老换样，三米饭、四米饭啊，掺在一块儿做，对，掺在一块儿蒸，要方给整，真是，照顾的挺细心。呵呵，咱就说一个女人跟那选择，这是要选择你了，咱就不能辜负你，还挺尽心的，嗯。是不是村上都知道您跟之前老爸是模范夫妻？反正评价还行吧。是，性格一瞅就好呢。咱就说人家谁也不希望有病，有病了你彼此就得照顾，就得有责任心。是，哎，那你要不的话，谁愿意有病呢？谁不愿意健康？这就是好男人那种，好男人。嗯，好男人也没跑了。一般的干啥的男人得管你呢，头先走了。俺家俺俩吧，哥俩嘛，他管我叫二哥。我俩都叫二哥，不叫老头或者叫啥。啊，一直都叫哥啊。对，叫二哥。哎呀，真是好。嗯，真的。他对前妻挺好，这个心态我都周心了。这个人心挺好的，心里很善良，对媳妇那么好。哎，到老了之后找一个这样也行。咱张阿姨就是看中了徐关路重情重义，这才来的。通过和徐关路这么一唠，对他那是更加认可了。再加上自己之前婚姻不顺利，面对眼前这个有情有义的男人，那好感是越来越多了。我你没啥病，这么瘦呢，身体。我这个体质吧，随我舅舅家，随我舅舅。哈我舅舅就是干吧。啊。从小家吧，嗯，也是营养不良有关。嗯嗯，对，那时候条件都不好。哎，叔叔，你之前有体检了吗？我那个哪年春的体检？哦，我那上次你给我看，我上回给你看那个，这两年呢，我都没那搁那个村上没拿回来，都没拿回来。这叔叔体检报告，年年这嘎达免费体检，我血压80/120啊，那挺正常。那个有时候是70/110，他这样血脂也没事，他瘦啊。我那个血糖吧。嗯，5点多点不多，都达不到5.6。嗯，你说叔叔现在对这个健康的事儿为啥这么注重？就是因为前妻离世之后，对对对，然后这不就是年年体检了哈？是，我吧哈，就是站着，就是这么站着哈，一般的，他就说是你就是搁这个手，嗯，支着我这个胳膊，搁那手扳我这手腕子，我伸着胳膊，你不一定扳完。不一定搬，不一定搬，不是你跟那手搬手脖，搬手脖子，往里搬呢。哎，
哎呦我的妈呀，翻动，他是挺厉害，是不是啊？嗯，干巴有个干巴劲儿。我这么瘦了哈，你成天那个伺候地啥有关系？你怎么练的呀？我吧哈，现在可以这么，我自个儿认为哈，我是7岁的年龄，6岁的身体，知道不？但来说我没考虑，现在我是不是有7岁了？我现在我没那么觉得挺年轻的，哎，关键身份上我啥病没有啊。现在阿姨头有点白了，现在这个头发是一个我头白挺多，这假发套，什么呀？这摘下去纯属一个老太太。白头吧，你有白头也不能染。我从来不染，尤其是染头吧。一染过敏，要不过敏我也染。你染就是不过敏。过敏。听到张玉霞说自己过敏，徐冠禄心里有点犯嘀咕，因为前妻常年卧床，他太知道家里有病人的那个难了。所以虽然唠得挺好，他还是想更清楚地弄清张玉霞的身体情况。要是阿姨心态这么好，为什么这么好哈？就是平时有一些自个儿找个乐，业余的一些活动，找个乐，会打太极拳，会唱歌，唱老好了。哎，可得了你，唱歌会唱歌，心情好，唱两句。那就唱一个《女儿情》吧。行，哎呦，《女儿情》。鸳鸯双栖蝶双飞，满园春色惹人醉，悄悄问声声女儿美不美，女儿美不美。好了，太极没白练，有底气。他整个太极了，怎么样，叔叔？唱调，唱好。哎呀，那个打太极打多久啊？打太极1个小时，早上每天都打，每天都打，早上6点去，7点钟就完事儿。咱俩掰腕子，我看你。我可掰不过你，掰腕子，掰腕子呀！啊，掰能掰过，我没有那么大劲儿。不是那个你那个练这一年太极，那也不行，我看掰没掰练。哎呀妈呀，不行！我擦干活的手啊！我擦干活。哎呀，不行！但是练太极都掰不了腕子，啊，练太极打行，咣咣一拳就能给你。那个太极吧，这个东西吧哈，是远中有刚。对，掰腕子觉得还行。厉害，我搬不过他。总体来看，叔叔这个人还行。人是不错，运动三大头挺好。你瞅瞅，还别说，这一番较量之后啊，俩人发现彼此的身体都不错，这也正是满足了咱徐大爷找老伴儿的需求。再加上张阿姨也有社保，解决了她之前的担心和顾虑，所以在她这儿基本是没啥挑的了。可是反观咱张阿姨这儿，却还有一个不满意的地方。关键是啥呢？她的经济条件不行啊。现在找一个另一半哈，养着房子，我们两个人共同的养着房子。阿姨，海南有房子？哎，海南有个49.5的。你这两个房子一年一共多少钱？2万多块钱，完了说咱吃呢用呢，哎，总共下来没说得3万多块钱，4万来块钱。你说你一个月你能开销出多少钱？对于这一块吧，说句实在话，我真没有那个能力。你看看是不是？没有那能力。你看要我说，咱得这么说的。你人大好，我说也没经济条件也不行。我说这个事儿吧，你不说你赞不赞同？如果说是你要认为说咱俩在一起，你能享福，你就是把房子租出去也好，处掉也好。我这个地方呢，咱就说你上这儿来住，这光上这儿来就夏天能哎上来几天，冬天不行的，这死冷的，我能受得了吗？我不行，说一寻思这条件不行，他承受不了。其实对。那叔叔，您这边找老伴您是咋想的？您有多少钱能用于说两个人生活？生活这块吧，你就是说是在那个农村生活是够用，但来说你要上市里生活都不够用。他就是将来岁数大了，难免有病。你有病这块，你要压到咱们身上，咱承担不了。
要不得进那个进家里跟我上回说，人家找你人图啥？对，我说这些东西吧哈，找这个合适的人就不能考虑图啥，只要说是俩人活的十年二十年的开心，对，顺心，嗯，就行。是。咱徐大爷说出了他的困境，现实的收入和困难就摆在这里。按他的性格，为对方负不了责任，即使俩人到一起了，也会觉得压力非常大。原本融洽的相亲由此进入了僵局。那么在现实面前，两个人最终到底会如何决定呢？得说这个人到位，我觉得他的人心到位了，经济没到位，是不是？那解决不了，他解决不了。嗯，其实人再好也白搭，没有实力也不行。哎，真是。姐，阿姨咋样？那你好是那么仗啊，咱们条件不行，咱也不能强求。嗯，那挺遗憾的，就是没办法。嗯呢，是为什么？都是各有各的那啥。那就到这儿了。行行。真是一分钱难倒英雄汉呢。对于张阿姨的要求，许大爷是心有余而力不足啊。大爷在一开始跟我们的红娘佳美沟通的时候呢，就说了想找一个有医保社保的，因为自己条件呢不算好，怕万一啊有点什么大事小情的，没办法替对方承担风险。咱说呀，徐大爷考虑的挺全面，也挺有责任心的。张阿姨呢也正是看中了徐大爷的好人品，才同意呢到农村来。没想到呢，两人最后呢还是被现实打败了。我觉得吧，咱们张阿姨呢没同意也不都是因为经济方面，因为金钱呢不能衡量所有。你说张阿姨在城里生活惯了，这冷不丁换了环境，再加上路程也不近乎，理想和现实差距逐渐加大，最后呢没绷住就失望了。徐大爷和张阿姨都很好，那电视机前的您如果想继续了解他们，就和我们栏目组联系吧，电话还有二维码都为您准备好了，随时恭候您。好了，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感谢您的收看，咱们下期再见。他几十年勤勤恳恳地为家付出，可是到头来这日子为啥会过成这个样？就这一个电炒锅，一个电饭锅，别的啥也没有。没怎么没添俩呢？搞啥添呢？没有钱呢。65岁了，从来没化过妆，如今他的心愿就是美美的穿一次婚纱。这个是口红，然后我不知道这个颜色适不适合你。我哪边啊？我这边啊。我在后一点。上下比一下，倒是接触不着吧。看见喜欢的男人就紧追不舍，勇敢追爱的他又能否收获幸福？那我有房，那我的房子，那这回就惦着当家，走的心就惦着当家。为啥说男子搭帐篷不没有说男子搭帐篷的？乡里乡亲，当家的就得睡炕头。下期播出。